这送啊，帮我拍。那摄影，你可以打上这样。放在里面你会不好拍。好了，踩到大便了。在这里啊。他一直不让你拍，一直动。还好他叫声还很小。就除了吃饭的时候有点大声。你有什么意见？也还好嘛。想要出来玩。晚上要谈的。好开心哦，这个礼物好酷哦。好可爱啊，他要出来。啊？认识啊。他出来。哎，他是出来的。这样还蛮好笑的。很难保持平衡，好不好？好可爱哦。它的鸡翅真的很像鸡翅，可以吃的那种。